谁？你是谁啊？小桃，怎么是你啊？你为什么见我就跑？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偷听的。孙小桃，你不要老是用这种老梗来勾引男人好不好？小桃，你是不是觉得我很没有勇气？明明想做音乐，却被现实冲昏了头，想找一条捷径，没想到那个捷径根本达不到我想去的地方。坚持自己的梦想，不只是奋不顾身、不顾一切这条路可走。你这么有才华，又有这么多粉丝，只要坚持自己的梦想，不忘初心，一定会走到你想去的。两个眼睛，一个鼻子，一张嘴，不过就是一个很一般的一般人嘛。哎，没先问自己身体的事，却先问周逸然喜不喜欢小桃。江浩啊江浩，你有问题。哎，梦到谁了？笑得一点都不矜持。不对，江浩，你不会是爱上这个女人了吧？怎么可能？这个女人明明是周逸然的粉丝，我怎么会喜欢那小子的粉丝？那还不丢脸死啊？太丢脸了！哎。节目开始录了，已经录完了。啊，录完了？我怎么睡着了？你怎么没叫我啊？因为你问题太多。你干嘛？你指着我干什么？我脸上有东西啊？我们不是已经说过了吗？未经允许，禁止控制。我遇见你已经够倒霉了，而且我也说过了会帮忙，为什么你就不能尊重一下我呢？而且这次还是在周逸然面前。你小气什么？不就用你的身体吗？你真的以为我想留在你身边呀？不想留在我身边你就消失。消失就消失，谁怕谁？好啊，你你怎么了？孙小桃，你对我做了什么啊？屏幕好像坏了。有人在吗？有人在吗？有没有人在？有没有人在？孙小桃，你就随随便便在网络上找了一家玩具店，你知道这只电子机维系着多少届的最受欢迎男演员吗？那你觉得那种只卖 PS4 的高级商场
能修你这种十几年前的电子宠物吗？我不是电子宠物。那你是什么？哎呀，我说你这个小姑娘啊，你大吵大闹什么呀？吵死了。我的鸡坏了。什么鸡啊？电子鸡。电子鸡早说了。老板，求求你了，拜托拜托。这东西也太老了吧。一定要修好。这能坚持到现在已经算个奇迹了。看来你很爱惜它吧。啊，这是我第一个电子宠物，麻烦您帮帮忙。哎呀，这个嘛可不好说，毕竟这东西太老了。宋小桃，你得提钱。老板，如果您能把它修好，给多少钱我都同意。啊？哦，哎呀，那我试试。太谢谢你了。不客气。啊，小心这……哎呀，你吓我一跳。这个螺丝很脆弱的，您一定要小心一点。我知道。好了。哎，哎呦，你这我还修不修了？喂，江浩，你干嘛在意他关不关心你啊？你现在最该在意的应该是自己会不会消失。求求老天爷，一定要让他修好，你一定要让江浩回来，一定要让我的电子机修好，希望老天爷给我好运，我们一定会好的，一定会好的。小唐，这么晚了还没睡啊？你回来了？对呀，我回来了。有没有想我啊？你在干嘛？我的电子机坏了，修电子机的人说还要两个小时以后才能打开。嗯，是不是它的寿命到了？这个东西能撑到现在，真不知道是要佩服厂家还是要佩服你。好了，不准再看这个电子机了。你最近在忙什么？你好久都没有跟我心灵上的交流了，难道你一点都不想我吗？芝芝，你先把电子机还给我啊！你先还给我。哼，我知道我最近对你不好，因为我发生太多事了。我们现在来聊聊吧。其实我最近似乎感应到了很多。我早就想跟你说了，小桃，你知道吗？我最近面临人生的重大抉择，我的每一天都在跟我的理智和情感做拉扯。我总感觉我的生活追求跟我在打拼的毕生事业产生了巨大的矛盾。小桃，你帮帮我。芝芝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你的终身事业就是为了嫁个有钱人吧？还是你懂我？那耽误了你打拼的事业，就是说明你喜欢上了一个没有钱的男人。那个男人就是赵杰。你怎么知道？你今天喷了赵杰最喜欢的柚子味香水。鉴于现在还有这么浓的味道，你出门的时候至少喷了一瓶吧。谁说我喜欢他？我怎么可能会喜欢他呢？赵姐，你来啦！赵姐，你看，芝芝，别傻了。我知道阿姨一直想让你找一个有钱人，可是如果你自己喜欢，那没问题。但是你现在喜欢上了别人，就应该顺从自己的心啊。你说的那么简单，那你怎么不去跟你妈说你根本不想继续念书啊？小桃，对不起啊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的意思是，我知道陶阿姨她是一个很好强的人。没关系，我觉得你说的对，我也应该去向她表达自己的心意。对，就是这样。我跟你说，我们两姐妹应该要过上自己想要过的日子，这样才对嘛。